咳嗽就是代表心脏病吗？这个是很多饲主会认为的观念。那就我们兽医专业的角度来看，其实这样的观念是对也是错。今天这部影片就要来告诉大家咳嗽跟心脏病真正的关系。咳嗽其实是我们身体去保护我们气管不被异物侵害的一个自然的防护机制。有些气管或是支气管的疾病也会造成咳嗽的症状。咳嗽是我们医院心脏病患最常见的症状之一。最常见在心脏病患咳嗽的3个原因有：第一个，因为心脏肥大而压迫到气管；第二个，因为心脏衰竭引发肺积水而引起咳嗽的症状；第三个，就是他除了心脏病以外，同时也有气管相关的疾病，所以也会咳嗽。在这个画面里面，我们可以看到2张 X 光片，左边是正常心脏的 X 光片，右边是心脏肥大的 X 光片。那白白的、圆圆的心脏的上方有一条黑黑的线，那条线就是气管。那我们可以看到左边正常的心脏，它的气管是往下走的，但是到了右边肥大的心脏，把原本往下走的气管就往上顶。那这个气管被往上顶，往往就是心脏病患会造成咳嗽的原因。所以，若是他的心脏病还没有严重到造成心脏肥大顶到气管，就可能不会有咳嗽的症状哦。所以，不是每一个心脏病患都会咳嗽。心脏衰竭的病患有可能会引发肺部的积水，而肺积水往往是先从最小的肺泡开始积起。当你的积水越来越多，积到支气管甚至是大支气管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会引发咳嗽的症状。那这个时候可以特别注意到，除了咳嗽的症状以外，通常你还会伴随着看到呼吸急促跟呼吸困难的症状。所以，若是你家的狗狗咳嗽的症状，再加上呼吸困难跟呼吸急促，有可能是代表它正在有肺积水的症状，需要赶快就医哦。在狗狗跟猫猫最常见咳嗽的原因都不是心脏引起的，而是呼吸道的疾病。在猫咪最常见到咳嗽的原因，可能跟猫咪的气喘疾病有关系；而在狗狗最常见的，则是气管的问题，像是气管塌陷或是气管的软化症。这些常见的气管塌陷的狗狗里面，它的病患其实是跟心脏病很相似，年纪可能都在10岁以上的老年小型犬为主。那在我们过去的统计发现，其实来就诊的病患当中，有咳嗽症状的狗狗，大部分是因为并发气管疾病而引发的咳嗽。其实他们的心脏都并没有肥大或是肺积水的现象，所以在我们的经验里面，其实往往咳嗽的症状跟心脏病可能是2回事，但同时都需要不同的治疗的方式去治疗。以上就是3个在心脏病患常见引起咳嗽的原因。若是家中的毛孩出现咳嗽的症状，不妨记录一下下面几样事情，可以帮助医师诊断来治疗哦。第一个，可以记录一下狗狗一天咳嗽的次数大概是几次。第二个呢，你可以记录一下它一次咳嗽的时间是多久。第三个，你也可以特别注意一下狗狗会不会因为咳嗽而造成生活上的困难，可能因为咳嗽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没有办法好好的进食。那第4个，你可以看看狗狗咳嗽前有没有特别发生什么事情，是不是每次都是饲主回来很兴奋的时候才会咳嗽，还是喝水后才会咳嗽？这个都会帮助我们医生诊断。那最后一个其实是最有效的方式，就是用手机把咳嗽的症状录下来。因为兽医师其实有些时候可以透过咳嗽的声音来判断它比较像是上支气管还是下呼吸道的咳嗽。所以你如果可以把它的症状录下来，对我们诊治咳嗽问题会非常有帮助哦。相信经过以上的说明，大家可以了解到，其实心脏病并不会直接的造成咳嗽，往往是间接的原因，像是心脏肥大而顶到气管而引起咳嗽，或者是严重的心脏衰竭、肺积水积到气管，刺激气管引起咳嗽。但是大部分的咳嗽其实是独立于心脏病的，它可能本身有同时并发气管的问题，所以在诊断跟治疗的时候，其实是咳嗽跟心脏病是要2个分开评估、分开治疗，才会获得最好的效果。希望今天的影片对大家有帮助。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若是你想要获得更多毛孩的心脏病小知识，或是居家照护指南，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或是到新传动物医院的脸书按赞，或是追踪新传动物医院的IG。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